下边我接着讲下一个题目。这个就这个题目啊，传染性非典型肺炎的中医治疗意见。这个病啊，是去年往下，这我们医院看的，这个是中央四台那个赵洪涛，中央四台中华医药那个，他那天我跟那个搞病毒那洪涛，大家都知道，说是医院体那洪涛，这个叫赵洪涛，他也叫洪涛。那这个中央四台中华医药节目主持人，看一下。那么这个非典型肺炎啊，我简单说一下。这个大家都知道，这件事儿吧，咱们折腾得够呛。从去年11月啊，11月，首例在咱们广东发现非典型肺炎啊。严格说来，现在呀，这名没有定，应当说传染性非典型肺炎更好一点。因为大家都知道，这非典型肺炎这西医这书里头有这名，它是相对于典型肺炎、相对于大叶肺炎而提出来的这个名称。那非典型肺炎包括了什么呢？包括了病毒性肺炎一大组，啊，支原体、衣原体肺炎它也包括那个军团菌肺炎，以及其他的一些这个利克斯体啊，什么这些肺炎，它的这个内容啊，大概有10几种啊，它10几种。能把这个病也归在非典型肺炎里头，显然是有点太轻了，说的不能够反映这个病的这个实质啊，它的厉害程度，它的传染度，所以要说它传染性非典型肺炎更好一点。大概大家注意的话，媒体上写的都是非典。那么卫生部所下达的文件基本上都是传染性非典型肺炎。中医局、国家中医药管理局也同样是啊，所以这个大家要知道。那么从去年11月开始以后啊，就逐渐就殃及了32个国家和地区，包括这个香港啊，包括台湾啊。那么香港、台湾还有加拿大都是发病比较厉害的。当然亚洲地区还有一些国家，但是并不是很重。那么到今年3月份 WHO 统计的时候啊，这个是从3月份呢，03年3月份报警开始啊，3月份正式报警啊。这个4月、5月呈高峰啊，8月份的统计数字，全世界是8422例啊，8422例。那么大陆上是占了比例比较大，5327例。这个例数呢，好像是我们第一了。这个，那么这个病的全球死亡率加上咱们，加上其他国家和地区是11%，但是我们国家的死亡率呢是7%。那么这个数字呢，有人说你们这是不是与吃中药有关系啊？我觉得这有点关系，可能也不是说绝对的，因为还有其他的一些原因啊，还有其他一些原因，有些原因可能我在这儿还不便多说。
这个确实是，所以我觉得啊，这个今年的其他的非典型肺炎反正是比较少，混进没混进去啊，不清楚了，没有统计。分母是不是包括这些人了，也没有人做这个分析啊。所以我虽然是参加这个病的这个仿制跟那个方案起草方案，这会诊媒体上的这个三番五次的这个找这个讲，那么以及这个参加科技部国家药品监督管理局的一些个上层的这个审批跟那个方案设计，我都参加了。但是我觉得这个病呢，确实是这个有些地方我们中医啊可以发挥作用，但是发挥作用不够理想。我个人认为，大家都知道报上登过了，中央电视台也播了。5月份呢，那个谁啊，那个吴瑜啊，副总理啊，他现在兼卫生部长，召集了一部分老中医啊，那么教授在教导去了，啊，陆老也去了，我也去了，就征求意见。征求意见啊，我头一个把我给叫起来的，我就讲了，我在中医应该参加，我就谈了几条根据。这根据呢，我的认识来讲，我认为是这个，我是从那个法上，从我们中医的传统经验啊来说的。我首先就讲，中医在宪法里头属于传统医学这方面，它是把它列为中西医并重的，啊，发展传统医药的药。曾经在大会堂开过一次党中央的一个卫生工作的一个方针，我看那个所有的政治局委员都去了，那次那个都去了，就觉得这个他谈到中西结合、中西并重啊这些个，所以我觉得从临床当中啊。这个我们也是重视这个问题。那么这回呢，最近的这个我们那个大家都知道，最近有3月份发布了一个叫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医药条例。这个呀，在10月1号正式执行。那这些个都从法律上，条例是这个宪法是人大产生的，条例是国务院产生的，啊，方针政策那回是政治局啊党中央发出来的，那么都肯定了中医的地位和作用，也应当说是肯定了中医的这个学术地位和科学价值，应当是这样。但是这回一开始的时候，在那个4月份的那个方案里边就谈到了可用中药可用中药做辅助治疗，没一。结果呢，北京市开始的时候，那个 SARS 病人这个上升的时候，各医院都出动了。闹得很紧张啊，好多小医院也收了病人了，不知道什么病，闹不清楚，什么就造成一种混乱，那当时来讲的诊断标准啊，就是一个发热，
38度多38.5度左右高热，伴随有有的有咳嗽、干咳、痰不多有的是有一些头疼、身痛，也不是很重，不像那个流感那么重。那 X 光片子呢有一点特色 ，X 光片子呢，它是表现的一开始是这个片状、絮状的这个阴影，可能是一边上边。那么过2天你看出来它的片子变化，很进展的快，就这一片就云片状的我是咱们11月发现的头一个例，我是1月28号，广东省中医院呼吸科请我去会诊，那阵还不认识很清楚，知道是非典型肺炎，但是没想到是这传染性非典型肺炎，知道是内圈里头的。我还跟他们讲，我说你们密切关注他西医怎么说。钟南山就是搞呼吸的，看他们怎么分析这个病原学说。病原没闹出来，就个症状片子发热，那么再进一步呢，可以出现呼吸急促。我看一个那小姑娘是那个实习大夫，也就是20来岁吧，20岁左右吧，那小孩就坐那床边吸这个鼻导管给点氧，不行，呼吸30多次，33次，那么急促。我跟他们那个他实习大夫，我跟他们那个医教办的说，我说他们这家庭条件怎么样？你这样给用点加压，给点氧吧。这个不行的，他这个血氧饱和度很低，90以下了。你把导管把那血氧饱和度那夹的那血氧饱和度那个检测那个很快下降。还有这个给了1夜氧以后，第2天就缓解一些个，不那么喘了。他这个病情发展呢，再进一步，有的可能就伴随着这个它的发展到10天左右，这烧可以到10天到11天，就开始就缓解一些了。它有的一部分就出现这个气道的这个不是气道它主要感染在肺包炎，属于肺包炎那个部位。那么它这个就出现可能呼吸功能的减退，以缺氧为主的呼吸功能减退，一型呼衰，出现呼吸窘迫症。那再进一步发展，可能就出现一些个多脏器的改变，当然还有其他并发症。它这个病呢，当时的时候人们并没有把它认识很清楚，所以在4月初的时候还是3月底，就有那个病毒学家我跟他那洪涛我跟他一块儿4月7号在中央4台录像的时候待了4个小时，从4点钟待到8点，连录像再聊一聊。他给我看那个照片他说有冠状病毒，也有医院病毒。所以当时不清楚当时不清楚，也不是我们一个国家不清楚。后来香港也听，后来有人说我们那个军事医学科学院也发现这问题了到现在为止是冠状病毒的倾向比较大但是不是这个把它的来路闹清楚，还没闹清楚所以它的这个它的抗体它的这个那个免疫学的东西还不清楚还不是说很清楚。现在这么情况，但是人们并没有放松。大家都知道，那当时北京人到哪儿去都成了过街老鼠了
郊区北京郊区那个怀柔县呢，特欢迎北京人到他们那儿去消费去。礼拜六，那些日子在写上，这天天广播。老乡同志们请注意，这个北京来的客人不要留啊，这个不让他们进村子，不让进村子了，走。你们这儿也有这样的事儿，一说北京来的小孩儿，呼啦的都跑了，知道他是北京来的，因为大家闹得很恐慌。其实这病我在会诊的时候我也发现这传染性了。我看了7个病人，有4个是他们本院的，2个护士，1个大夫，1个实习大夫，3个是外边的，有传染性。当时我就戴一口罩，也穿个白大衣，完了洗手。我那天下飞机，我吃完饭就去了，到那病房了，一个个病人看的。现在他不敢看那舌苔，还不敢看那脉，有的人我也都看了，这也没有说那么玄乎啊。后来我们这个发病5月份那时候，我们去那地坛医院会诊，佑安医院会诊，啊，有的穿的那个就像那个防细菌战那套服装，但是它确实有传染性。你看看，医务人员有多少？医务人员一共死了20几个。那广东省住院那个护士长不是那叶钦吗？大家都知道，登报了，当烈士了，给他那个弄一个雕刻像，这个表彰的时候作为烈士表彰的，还给他家属一些补助，那个奖励。那个在那个全国科协那个表彰会上，所以这件事儿啊，我觉得这到现在来讲，又有人觉得是不是又要什么了？你们这又开会了？是又开会了。就我来的前一天，那个科技部也找那个中医局那个科教司啊，也要研究这个方案，科研方案，因为当时也列了题了，作为公关课题的了。那么这样的话呢，那天我正好去参加个别的会，就没顾上去。还有一个事儿啊，联合国也很重视，这中医这个治疗的情况，他们想听一听。大概10月8号、9号2天在北京，联合国卫生组织来20个专家，都是西医专家，到北京来听取中医治疗 SARS 的汇报。我也最近这1个多礼拜啊，参加了4、5次，就他们那稿子的审核、修改，参加他们那个工作。这点要说准确了啊，我觉得让他们了解了解有必要，但是也不能说过了还。他资料人家要符合统计学处理的，那还有个经济学家说是里边说损失多大，咱们报纸上说损失不大，那时候说损失很大，也闹不清是多大，那只能按国家报的来说吧。这些个既有政策性的也有学术性的啊，这他们也想了解，我觉得不是坏事。我那天说呀，局长也在场，我说让他们了解了解啊，不一定就希望人家就认可了，说你们这好，你们这个死亡率低，这中医起作用了，也不一定。问题是他能了解我们中医是参与这个可以的，所以我在那个戊戌那召集那会上，我就讲中医传统上啊有治疗这个传染性疾病的一些个经验啊。那么这个经验呢可以借鉴的。我看了这，我复习了，我给那个凤凰卫视啊讲了一个什么，
讲那个100期哈，你看看那个，这个凤凰卫视啊，4月底找我说可以讲一讲这个非典型性肺炎，是那个世纪大讲堂，它有一个，那世纪大讲堂的这个节目啊，后来他们那个有一个中国分部的负责人啊，请我吃一回饭，他说是中医啊，头一个上那个大讲堂，没人讲过中医的这个，那么这个 SARS 讲1个小时，那么我觉得呢，我觉得在当时的时候啊，这个我在讲这个非典型肺炎的时候啊，我也底儿不太多，但是人家有这么一个想法，能不能从历史上、从史学上来讲一讲？哎，这个我倒是觉得挺好。历史上咱们传染病多了，疫力流行，那旧社会，当然不像现在这么迅速的这个传播。但是也还是一乡啊、一县啊、一个地区，也是有这个的，很多呀。清代尤其是这方面的记录很多呀，啊，你可以把那个啊，第二个，我还把这找。往下讲到第二个瘟病那个，不是往下找到瘟病那个，往下，哎，这个。这个瘟病学，他讲的这挺好，我就觉得这个，他这个提这个题目挺好，我就从那个历史这个角度啊，来把它这个复习了一下，复习以后呢，我也写了个稿子，就这稿子，他讲1个钟头呢。并且是没有群众，就那几个人，有那么几个主持人，他们的摄像组的，不好讲了，这个敢讲单口相声成了。但问的那人呢也挺那个，挺死乞白赖问的。那我觉得就是这个从咱们历史上来看。咱们古代啊，是吧？古代啊，确实存在着这个疫力流行，并且确实是有它独特的见解啊。你看那汉代的周朝那时候呢，《礼记》啊，那周礼、像《山海经》那里都有疫力，那后来当然也更多了。那伤寒温病，后来就分开了，原来的还分不开。文病学派出现以后就分开了，分开以后呢，有些概念啊，又重新认识了。往下走，往下啊，你看这个伤寒跟温病，这个大家都知道，它都属于热病的范畴里边啊。那么，但是下边一个，但是它特点不一样，往下，它特点不一样，是吧？那温病的特点呢，它也有传染性的，这个，它叫那个过去那个风温呐、暑温呐、什么这个春温呐哈，后来有
无有可的文艺论啦，提到一些个戾气啦，啊，这些个要跟原来的不一样了，跟原来的伤寒的热病不一样了。那么它的特点，第二就是它有传染性了，传染性也有流行性，流行有地域性，是吧？就像《内经》里边讲过这么一句话：五疫之治，啊，皆相染疫，无问大小，病状相似，是吧？邪之所凑，其去必须。那么这些个是吧？这个这些论述啊，你后来还有这样的论述是吧？天行之病，大则流毒天下，次则一方，再次则一乡，次则一家。你看看，北京的一家一家的有死好几个的，有死2、3口的，真是一片。你看广东一片，北京一片，山西也有一片，河北也有，天津也是北京传过去的。你们这儿不多，说有10来个，不算多。后来的控制比较好了，这个就相对来讲就会减。反正传染性，过去我们就有，不是说我们就没有。也谈到了关于防护，下边一个第3个特点，这春天易发，春天易发，这病也是春天易发。咱这个下边，就是今年不是春天发了吗？广东那是11月份开始，我是春节前去的，那么北京是3月份才开始有的。那么这时间还是春天，那为什么现在不有人又吵说，就是是不是又要有了？老问我们这几个参与这方面多的人，这有什么呢？有这方面的预案的这个制定。我们那时候没有预案，你知道吗？闹得乱就乱在这儿了，不知道是什么，也不知道怎么做了。现在今年搞预案了啊，那个佘部长还找过我们几个人，就征求过预案的问题。北京市也搞新的预案。这医院需要的，我就觉得这是很重要的一点。有些国家先进国家对这些东西突发事件嘛，咱们这叫突发公共卫生事件，不够，所以防护就不够啊，也不知道，防疫站也不太知道 ，CDC 也不清楚，这个我们也不敢诊断，这他也不敢诊断，你这搞这个，就挺有难度，原来不清楚。你看那发大水那个安徽那大水，我看也够大的，今年水库都炸了，但是没出现大事儿，就他有预案，哪个该炸，什么时间炸，都考虑过了，是吧？那这个没有，所以今天这个吸取这个教训也是很重要的，也是千秋万代的。你看现在在北京，他让打疫苗，打什么疫苗？流感疫苗。这流感跟这病闹一块儿闹不清楚，它也是呼吸系统疾病啊，它也是发烧啊、发热啊、高热，但是它有区别。这流感的这2个接近，就是在发热方面也有不同。流感那个发热还高，头疼、身痛、难受更厉害。呼吸道比较晚出现，那么 SARS 这个呼吸道症状比较早。片子这个 SARS 的片子比较突出，那流感那个要合并肺部炎症，它就明显。合并症呢也不一样，也不一样。所以这对待这个病呢，我们是从那个温病这个角度往下。他这句话
维可温议论里头谈到了夫温者热之始，热者温之终，温热首尾一体。你看这句话，它不是描述了这个病的这个发热在这里边的一个时间和作用吗？它发热的这个外邪的性质嘛，都讲了这一句话。温邪是吧？热时间比较长啊，开始到最后都有，发热十几天啊。所以这个从中医传统来讲是讲了讲了这个问题。那么温邪上受，首先犯肺还有邪从口鼻而入，你看跟这病都差不多讲的。咱们那是清代讲的，吴又可明末明朝以后的清初的时候谈到了这病有传染性。上头讲了这个症状都差不多皆相染疫，互相传染，一家子一家子，一片一片的那么他也看得出来它有传染性，有潜伏期有潜伏期。所以他把它作为温邪来讲，它跟伤寒的区别，这是其中一个。伤寒受了寒就发烧，这个口鼻而入，在里边还潜伏几天，他才发病了所以这些个经验，我那时候那天我说的是讲了一些这类似的这方面的意见。第三个意见就是我们广东的同志们，人家首先广东省中医院它是中医单位它的单位，它那个医院呢在广东省有地位，有学术地位。现在他一天将近7、8千的病人门诊量，他给人家竞标一个慈善医院，民政局民政厅拿钱要盖个慈善医院投标，西医院都没投过他。你说他那医院人家自己就收了，另外他那病人感染了50、60个呢，他收了110多100零几个有几个转出去的是没有地儿了，没床位了。那就是说他们呢积累了一些经验，并且在3月份的2月份的时候也给我传过一些资料去了。那时候那个任老那天来了不是吗？任老也去了，过年，任老是过了年去的。那么也对这个治疗也进行了这个很深入的这个了解所以我们中医界对这个也有一些个这个单位做了一些工作，所以有这方面的基础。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参加。还有一个理由我这不是在那天会上说的，我还觉得我们应当参加。我鼓动这个，他西医没什么办法。当时来讲就是讲的是一个是抗病毒治疗，利巴韦列一个是7种抗菌素没效，他们自个儿说诊断标准里有那么一条，抗菌素无效者有个诊断标准，但是他推荐7种抗菌素。那么还有其他的一些，后来呢钟南山呢提出来这个激素的治疗。那激素治疗当时中西医界都存在着不同的看法，但是他在退热这个角度来看还是起了一定作用。但是呢也给中医呢造成了很多困难，不烧了再变的话也没法变了，就造成一些个症状的这个分析这症状的困难，也存在这个问题。这病呢还有一部分有湿邪的内容，一会儿底下我还要讲这部分。还有一些个这个伤阴的、伤气的伤症的一些表现。
那么西医的治疗呢，这也不是很理想，也不是很理想。后来我们这中医不光是，我们那天这个在那汇报的时候，那个人在截止的那天呢，5月8号那天啊，中医已经也参与这个治疗，已经有1000多人了。1000多人干嘛了？完了，有的就说干嘛了？开西药这个方案了，不是有个方案吗？全是西药。那你们吴副总理说，你们那不为什么不开中药？那方案写的就是这个。你看这事儿，所以这个我觉得，所以我们呼吁这个事儿就是这个中医应当参加。实际上中医老先生们很积极很愿意参加，并且有很多经验。我那人老经常给我打电话说这事儿，并且他也收集了好多资料，看文件，完了找学生给写完以后，给我传好几次。还有他们的方案他看了一个病人的情况，再给我说一说。老头对这个事儿老先生对这事儿挺关心的不止他一个人。那么焦老陆老在北京开会，哪次都是很积极很主动的探出这问题了。就是说我们中医界对这问题还是挺有信心的，所以这个事儿呢，那么经过一段治疗以后，这个当然这个方案一会儿我再说，还是收到一些个作用，起到一些作用。那个蔡元朝是北京市宣传部的部长，北京市委，他就讲过，一个退热快，这是一个他承认有退热的有作用。第二个改善症状，什么有咳嗽的、腹泻的、什么喘的、发热的这些症状，改善症状可以看得出来有效。第三个是促进 X 光片子吸收，因为它的片子是这么变化，从少部到多部，完了到这边也白了，也有片状阴影了，完了也白了，融合了。那么有的它也变回来的，还能改善的。那西药也没什么作用，没什么效果，那吃上中药，我们中药也就有点效果，不能说是肯定的，全部的功劳不全咱们揽上，但是还是应当有作用。那么他们也承认这个。还有一个就是对轻病转成重病人，这个好像是从他们对照来看，好像有这样的作用。就是咱们这是新闻发布会那很重要的发布会都讲了。所以这个变化还是比较大的。所以这次呢，这个联合国世界卫生组织来听取汇报，也总结了究竟哪几方面有好处。我看了看，他们总结了六七，我这有个材料，6、7个方面。那么其中有一个，除了我刚才说那几个以外，还有一个对这个使用激素用中药的话可以减得快减得比较快，就是减量。那这大的剂量有的个别的用到1000毫克的甲强龙，那相当多了，这个数字。其中有这个，还有我刚才说那几个，所以我觉得在这个我们这个材料里头这在总结这个材料里头也谈到这么几个方面。这是在主报告之一，2个主报告，这是其中的一个。那么在这个治疗效果当中在有些统计学处理来看有一些个由于资料的存在的问题这也还是很不容易的，搜集个病例很困难的，全副武装。所
所以我觉得这个我们在这个资料上的处理来看也是很他们觉得也很不容易的，我们也很理解他。其中这么几个方面一个是可以有助于肺部炎症的吸收，减轻临床的症状，可以减少糖皮质激素的用量，可以提高血氧饱和度，可以调节对免疫功能的调节作用，还有降低病死率。还有一个叫恢复期的有它一定的优越性还有一条是因为它有那个经济学家参加，它可以降低这个成本。中医药这个花钱不多，西药的抗病毒药、抗菌素用上，激素倒不太贵，那抗菌素用上那就贵了一加上那个监护，一插上管那就更多了。所以这个这个西园医院有个病人这个病故了，也是个医生，花了8万，20几天，这也挺什么的。这个中医的这个成本还低，说是，但这个统计呢都是很难的，反正都是有这个趋势所以整个情况大概情况呢，我就咱们回到咱们这个那篇文章上去。那个就那个第二个，回到第二个，传染性肺炎那个传染性。第一个是中医在治疗非典型肺炎中应负的责任，我刚才已经讲了国人的期望和要求中医药呢那么中医药呢应当发挥它的治疗作用。这个特别是在一开始我们研究那几个预防方案以后，北京市人人都吃中药，弄得这全市有的药就缺了，什么藿香什么金银花苍术都没有药了。完了，北京市药监局跟同仁堂就开会，把我们也找去了，说这方子这个这么个情况，现在供不上了，有的发财去了，太高物价，什么事都出了，有的还作假。这电视台都广播了，那个把那茄子秧跟那辣椒秧切成碎末当那个藿香卖，这事儿都出来了。但是我们觉得这个大小孩都吃这个中药，这个局面确实要令人感动。但是我也还是说，这个不良反应我还是要说。我参加一次那个药监局那不良反应讨论，关于 SARS 这个预防药的不良反应，你们陕西还有一节，有的是呢，有的是自个儿那学校，你们这个学校有一个学校发生了腹泻，呕吐，一小学好像是。他那校长也不是，他是有一个老师也不是，他懂点这个，他就采了点药，也是照那方子，我们那个提出那几个方子里边的一个方，完了有一部分是买的，采不着就买了，就熬了以后呢，还加点糖，加不少糖，还有的小孩不愿意吃，没怎么吃，你替我吃吧，有的吃好几碗，那。在他们汇报的情况的那个都介绍了，都讲了。那这个就不能算是药物不良反应。你这基本因素不清楚你采的药是什么哪儿的，这是不知道。
有一个，还有一个上海的，他们那是一个医院呢，还没有正式的说是还没有正式批准他这执业呢，许可证叫什么玩意儿不知道，反正他是不是合法的这个医院也诊所，他给卖的药卖了一批卖给单位了，出了事儿了。就我们弄那方子里边其中的一个呢，他又加了好7、8种药，他卖钱啊，也出点事儿，那都不是太大了。北京也有，还有广西份儿，还有河南，所以这在当时来讲啊，我觉得这个后来我们又下了一个又搞了一个补充的这个一个通知，那个又增加了3个方子，这是6个方子，把那方药减少了。但是我们做那个，我这可以讲一下，一会儿我把那药再说一下。但是我们在做这个药的时候，啊，弄这药的时候，是经过对这疾病的分析，啊，它有毒的这方面，毒热的这一方面吧，还清热解毒，这咱们传统上是有的吧。在这个病人呢，舌苔厚腻，有的呢吃不下饭呢，拉肚子，那么这样的话，又出现另外一个问题，湿的问题，啊，一个毒，一个湿。这种病人呢，在一发热以后啊，他就伤了人的这个没劲儿，连吃饭拿那勺都不愿意拿，啊，他有这么几个方面，我们经过分析以后才确定了那么几个方子。那后来由于药物的紧张，又搞了3个小一点的方子，就这么产生的。并且在写第2个方案的时候，第2个修改处方的时候啊，又写上好多要求，有好多要求，有的是要这个适应人群啊，人群不是谁都吃，你在山沟里住着，你也不出来，也没人去进去，你吃那干嘛？你没必要吃，是吧？人在西藏的大概就可以就不用吃了，没人不让去了都。是吧？你接触在那，你可以吃点。你这也本来就有病，你再吃点这良药，那你不麻烦了？晚报的有个记者，就说我们这有一个吃了以后肚子疼、胃疼，原来他就反正这胃不好，哎，你看这就符合了。本来就良药多、清热解毒多，他在治疗，他本来胃疼就治疗，你这不麻烦了？所以这个又讲了好多附加条件，还有的有不合适的，去到医院请医生指导，又加了这些东西。所以这个当时来讲，这个局面啊，跟后来这个情况，还是这个为我们啊这个治疗 SARS 做了一些工作。说是人家有人问你这吃到这药管事不管事啊？不好说。是吧？可是你那西药那预防药呢，打那个什么免疫抑制剂了，什么增强剂了，什么这些了，管事，他也说不出来啊。那个药监局批了一个药是做西药啊，作为滴鼻子的，结果还没试验呢，病人也没有了，也没闹成啊。所以这事儿啊，我觉得啊，这对安定当时的民心，对这个当时我们的这个整个的对中医的这个期望值，看起来是不低的啊。我说我是这么1分为2，它可能起作用啊。但是这种传染病，如果你不防护，你就剩那个接触那病人，他口鼻而入，你也口鼻而入去啊，那我看就够呛，也可能得，也可能轻一点，这种情况都可能。但是我们传统这些方法还是可以考虑的。这是
头一个要求啊，有这方面的要求。第二个的历史经验，我刚才讲了，我就不讲了。第三个是广东省的这个经验啊，给我们提供了一些方案性的、回顾性的总结资料。这我们就开始4月份啊，4月初开始就研究这方案。国家中医药管理局啊，就那前两天来那个孙作伦孙司长他们抓的啊，把我们几个给抓去，研究这个方案。头一个方案啊是12个正口，一开始14个，他给我拿来看的，我这太多了，这12个14个，这14个怎么掌握？不好掌握，短短的10几天，当然它也包括后来的一些个恢复期的内容太多了，我给勾了2个去了。那12个也太多啊！我们到那个 SARS 指挥部那个西医这韩德明那个主任那指挥啊，是同仁医院的院长，国外回来的，他还不排斥中医，他说可以弄点，他没办法，他也是啊，我们也没办法，你们能弄点中药，但是得让他能吃啊，吃得进去啊，知道怎么用啊，我们的大夫也不清楚。后来我们就给他简化了，一个疑似期的疑似病人，一个是发热的啊，一个是呢喘憋期的，还有一个恢复期的，这么几个大的方面。完了后来吴仪接见以后，4月初写的方案到5月初还没用上呢，个别的有的中医单位用一点，没有用上了。那这中医的博士还也在这开的是什么利巴韦林什么甲强龙了，还那个呢。后来才北京市中医管理局，完了那个 SARS 人的指挥部啊，成立了中医办公室，中医药办公室。这他们对口支援啊，所谓中医单位跟人家西医单位，你们不是有病人吗？我们也就派人去了。这是指挥部下的通知，不是咱们中医局啊，不管事儿中医局说了，跟人家不管人家，当然也就不管事儿了。这些情况，都是说我们中医药还是应当说能起一定的作用，这一点我想。下边从中医角度来看看非典型肺炎，刚才我也谈了一部分啊，这《内经》里头谈到的是吧？这5疫之治，皆相染疫，无问大小啊。对。那么瘟疫论也谈到了啊，夫瘟疫之为病，非风，非寒，非暑，非湿。乃天地之间别有一种义气所感啊，你说是不是？另外一种东西啊，西医也承认是另外一种东西，咱们中医啊也认为还有另外的东西，是吧？啊，历代文明学家接着往下也谈到这个问题。刚才我提到了提到这个口鼻而入啊，口鼻而入是吧？温热病的来历啊，它不同于伤寒，应该跟伤寒区别开。但是我也看到有一篇文章，还有一个人呢，在电视台说这就是伤寒，也有这么说的。百家争鸣吧，是不是？但是大多数都认为它属于温病范围啊，这是瘟疫范围啊，这是没有温的。这个温跟带病字边的温字典是同义的啊，但是说温病的传染性比较大的瘟疫的时候，我用病字，所以用温跟病字那样都是一个。这个位置就考虑这个，讲得很清楚。
我认为呢，它是属于瘟疫的范围，而不属于伤寒的范围，伤寒外来的范围。